淡仔太子 Chris 的28岁太太蔡天凤为本港命患。今日下午人员在大埔龙尾村发现蔡天凤尸首，并发现遭碎尸谋害。消息指警方拘捕死者前夫的家人等三人。艺人林盛斌曾在2016年担任二人的婚礼司仪，当时蔡天凤的金器非常多，风光出嫁。他近年亦活跃于时装界，不时到巴黎出席活动。林盛斌回复香港01时表示极之震惊，感触话真是好伤心，希望警方可以尽快缉拿凶手，绳之于法。而蔡天凤4日前仍有更新社交平台，